大部分的孩子其实你只要使用跳氧，你依照跳氧的使用建议去做执行，你就会发现孩子他的状况都会是持续进步还是有改变的。不过其中也会有大概 3% 到 5% 的机会，爸爸妈妈可能会得到我们给你的建议是请你直接去找相关的机构或是寻求相关专业者的协助。那当你得到这些建议的时候，请你千万不要犹豫，请你立刻就去直接找这些机构去寻求帮助，因为你越早透过这些专业的协助帮助你的孩子，孩子的改变就可以是越快的。在那个时候你去寻求这些协助的过程中，你所需要去付出的代价也会是比较小的。很多爸爸妈可能都会说，哎，感觉到哎，我们用了一次的跳氧之后，好像小朋友进步了，哎，真的好带很多，哎，那是不是就可以不用用了？我们建议你还是持续用，因为其实孩子他就是一直不断在改变的过程，随着他年龄的成长或是能力的成长，他可能每一个阶段会遇到的问题都是不一样的。我们的建议是在孩子还拥有可塑性的时候，然后在跳氧这一个 app。可以协助你行塑孩子的这段黄金期，你尽可能的去引导他有更不一样的成长，持续的做，孩子的根基是打得越稳的。那等到孩子真的已经13、14，甚至已经要成年，等到那个时候，你真的会发现到，哎，好处理很多，和孩子好像真的很不一样。甚至当你在这个时候，你看孩子，包含他的潜能，包含他的能力，回头看你就会发现到，你前面的努力都完全没有白费。孩子的成长就是一个不断变动的过程啦。的确有时候可能会发现到你以前可能有阅读一些书籍啊，或是阅读一些文章，发现哎有这个建议可以做使用，可是你那个时候去用的时候就都没有效啊。可是为什么这一次跳氧分析出来，然后告诉你就是要执行这个建议，我想你一定会觉得有点疑惑。对，那我要告诉你的是，针对每一个孩子，他在不同的阶段就会有不同的需求和不同的状态。那针对不同的状态，他就有不同的解套方式。那如果在现在这个时间点，跳氧帮你分析出来的就是这个方法，那这个方法就是有效的。你直接去执行这个方法，就可以帮助他解决他现况你最困扰的问题。其实就像我们吃药吃抗生素，他吃久了可能会有抗药性。那孩子，你同样一个这样建议用久了，可能你的孩子就非常知道你在搞什么。对，这是同样的意思。那如果你有遇到这些状况，你用在执行这样建议的过程中，你发现我的孩子好像已经很能够应对我了，那你不知道这个建议可以怎么样再执行下去的时候，我们建议你就是直接点选系统内都有提问，直接跟专家老师做提问，把你的问题写清楚，然后跟专家老师进行沟通，让你的这一个执行建议可以再有更有效的方式去做执行。